早呀，天还没亮，敷着面膜，拿着我的小苹果出宫。化完妆啦，煮个苹果水喝喝，揉到一个超大的冰糖葫芦。哇，这是个包子，诶，硬的，哈哈。在这一堆，我找到了我一位朋友。你在那里干什么？收工回家。这是我积攒了3、4天的快递，我的天哪！还有，话不多说，开始拆吧。我等了好久的按摩器，先上手试一试吧。挺舒服的。还有我的拉伸带，好像有点拉不动。继续。太多了，不想拆了，还是继续吧。这是个重量级啊！安装小刘上线。这是收纳健身器材的东西，又是一个重量级的。这是我买的碗，但好像买的有点太多了。又是一个需要安装的东西，我最怕的就是要安装，因为太麻烦了。终于拆完了，准备去健身喽！耶！加油，继续燃烧我的卡路里。练完再做一下有氧运动。嗨，我的宝马，你怎么看起来心情不太好呀？回来又拆了快递，这是我妈给我寄的鸡，还有她自己做的萝卜糕。正好饿了，先做一个来吃吃吧。把它们切成这种一片片的就行了。锅里下油，然后放进去，翻一翻面儿就可以啦。用点蘸料。忍不住先吃一块，好吃。再炒个花甲，先放水把它煮开，再倒点油，放葱姜蒜辣椒，把煮熟的花甲放进去炒，再放上我调的料汁，盖上盖。出锅，再做一个汤，先准备咸鸭蛋、白菜、豆芽、虾，还有蒜、海鲜菇、蘑菇，把油搞里头，再放蒜，还有虾头，把虾黄给压出来，再放热水，煮一会儿，捞出来备用。再放油、蒜。把剪好的咸鸭蛋放里头，压一压，把汤倒进去，就可以下配菜啦。在它煮的时间里，我再准备一个雪蛤，这个就不用什么技术含量啦，把水烧开，然后煮个10几20秒就行了。煮的差不多了，就放点胡椒粉就行啦。做完喽，可以开饭啦。我觉得我的花甲炒得很成功。应该很多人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这个是我们老家潮汕那边很多这种东西，然后它就这样扒开，它里面是这样的，所以它是雪蛤，里面这样的红的，要这种红的才好吃。如果你煮成白的话就太熟了，就不好吃了。这个3鲜汤其实应该要用那个豆腐，然后还有火腿，但是我家没有。我以为这是豆腐，吓死我！这是咸鸭蛋的蛋白。吃完卸个妆，准备洗漱一下啦。洗漱完，先蒸个脸，变个身。这是我刚买的面膜纸，第一次用，感觉有点大，勉强还行吧，摆个 pose。
我家很多这种躺椅，因为上次我朋友们来我家，然后我说我给你们可以靠的椅子，结果，年年每次都会在我身边躺着，所以它的名字叫年年，粘人的粘。又到了我听音乐的时间，准备睡觉啦，晚安。